为什么要慎用超市的免费塑料袋？告诉您一个绝大多数人都不知道的真相，别以为免费超市里的塑料袋您就可以随意用。这些塑料袋都是高分子聚合物加上增速剂、稳定剂、着色剂等多种物质做成的。它本身没有多大危害，但是有些食物千万不能用它来装，像热的炸鸡、炸鱼、熟食以及其他油性大的食物，有可能会让塑料溶解，导致破损，并使有害物质邻苯二甲酸酯析出，污染食物。如果回去您就放在冰箱里，破损的塑料袋会让细菌直接在食物表面肆意繁殖。那么挑选安全塑料制品，关键是要认准这3个标识。买食品保鲜盒就要找 PP， 买食品保鲜袋就要找 PE。买用来装食物的，认准食品用文字或者符号，保证买不错。转发这条视频，把健康带给家人。关注大叔，挖掘美食宝藏，实现社交理想。